主要是运动啊，我很喜欢运动，但是感觉运动上我吸不到空气。如果你是像我这样子，它是前面也弯啊，后面也弯，它有点像一个 S 型的话，你要用微创的微端体中隔弯曲手术，所以这个医疗手术比较新型的，比较难，但是还好，陈医师是专家。所以我就很放心的交给他，他当天就可以让你回家了。因为我现在包括运动啊，比较不容易喘，那这个是很开心的。然后最开心其实老婆啦，因为我现在不打呼了。Become yourself, Ice King.